导演陈国富连同5位主角一起出席新片《风声》的发布会。这部悬疑谍战片背景设定在属于抗战后期的1942年，描述一个日伪政府的暗杀行动。饰演日军特务官长的黄晓明在戏里日语非常流利，可是晓明本身并不是说日语的，那他怎么去演呢？我背了整整1个多月，然后每天背。带着我有一个本子，我把所有的日文都标成是中文。比如说乱七八糟就写4个字，这种标的中文。整个2页纸的日文，我标成了大概有20多页纸，带着生成。每天只要是坐车或者坐飞机还是。至于那场黄晓明给李冰冰上刑的裸戏，冰冰坦言拍摄时吃尽苦头，可是还得要感谢好对手黄晓明。我觉得我们2个在心理上的配合非常有默契，因为其实那场戏我们没有过排练，大家只是在开始的时候，就是我们2个商量了一下，告诉对方我会怎样，然后就一直这样去演。风声有5位影帝影后级人马同场较劲，演技火花肯定好看得很呢。